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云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曾经未曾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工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忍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灰色。见无根，得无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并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所以通，定位圆明不自空。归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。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。寻师访道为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去局安居时潇洒。绝迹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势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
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劫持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珠，心地应。步入云霞体上衣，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心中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辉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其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职，损法财，昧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击华骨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醒湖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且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勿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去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怎么得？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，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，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诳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第一家业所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池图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而穷俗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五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忘性即真。皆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。
谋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帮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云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欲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直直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其业障本来空，越了应须还数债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勇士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不畏缩，人间懵懂顽皮达。只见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堪秘诀。有二比丘换银纱，玻璃银光增绝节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文古虽深，为足筹一句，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所知者皆相应。寥寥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ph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何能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绝。恭送
弥勒救苦真经。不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连山地，拈花印证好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镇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颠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百灵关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千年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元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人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孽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翔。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乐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
济公活佛，夜会菩萨，六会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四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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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学经文。